海童载着外甥回到了店里，看到店门口停着一辆熟悉的车子，是张念生的。张念生又给表姐送吃的过来，这一次不是早餐，是他让家里的厨师做了一些点心。他的借口是点心做的有点多，他们一家人吃不完，便给表姐送一点过来。沈小军也没有多想，他和海童都是吃货嘛，也知道姑姑家里每天都会有新鲜的点心，表弟给他送过来的，他也不客气，连吃了好几块点心啊。张念生又担心表姐会把点心都吃完了，在海童还没有到店的时候，他老是往店外面张望着，问着表姐：君姐，海童姐今天不来店里吗？会过来晚一点吧？沈小军不在意的道：他家离店里很近的，过儿早上一般都是他过来开店门，负责一下早上的生意。海童则是负责晚上看店。有丈夫的女人和单身的女人是不一样的。海童以前住在姐姐家里，担心姐夫有意见，总是帮着做家务事，买菜回来做早餐等等。现在嫁人了，还是那样子，她呀就是闲不下来。沈小军说完又瞟了表弟一眼，笑道：你也不用担心姐把点心都吃完，你带来了这么多，就算我很能吃，也无法一下子就吃完的，会给你海童姐留一点的。啊！张念生俊脸微红，被表姐看透了，他有点不好意思，只得说道：海童姐也很喜欢吃甜品，我们家的厨师特意去游艺咖啡屋偷师，回后做出来的试验品，我尝着是比他以前做的更好吃了。游艺咖啡屋的点心的确是很好吃。沈小军上次在那里相亲，虽然亲事没有相成，不过倒是吃得很满意，因为那里的点心很好吃。听到汽车声响，沈小军便对表弟说道：你出去看看谁来了。张念生哦了一声，刚走出去看到海童下车，他就便笑道：海童姐，你什么时候买了车的？已经买了一段时间的，一直没有开上路，今天我姐去找工作，拜托我带一下杨洋。骑电瓶车带着杨洋不太安全，然后我便开着这辆车过来。念生，你不用上班吗？要呀，我给我姐送点厨师新做的点心过来，让你们尝尝鲜。等会儿我就回公司了，海童姐，明天吃饭的事啊。放心吧，说过要请你吃饭，就一定请的，明天中午不见不散。明天已经是周六了哈。他答应周六请张念生吃饭，作为他上次送他回家，帮他修好电瓶车的报酬。张念生笑道：我倒不是担心海童姐反悔，就是担心海童姐太忙，会不会改日期？不会的。海童先拿下了妈咪包，张念生上前帮他拿过了妈咪包。谢谢了哈。海童道了谢，忙探身入内抱出了外甥，夸赞着小家伙：杨洋真乖，不哭也不闹的，小姨亲一口。说着他就在外甥的小脸上吧唧一口，看得张念生羡慕至极。海童姐什么时候也能亲他一口呀？杨洋，这是张叔叔。海童教着外甥叫张念生做叔叔。张叔叔好。周洋奶声奶气地问着好。张念生看他虎头虎脑的，很可爱又有礼貌，笑着摸了摸周洋的头。杨洋好。海童抱着外甥与张念生并肩走进了店里。怎么把杨洋带来了？杨洋来，让沈姨抱吧。沈小军起身就从海童的怀里抱过了周洋，坐下后问着周洋：杨洋要不要吃点心啊？周洋看向小姨：给他吃一块吧，别吃太多，免得中午不肯吃饭。海童从张念生手里拿过妈咪包，放在了收银台底下。我姐想好了，今天就开始找工作，她让我照顾一下杨洋，她中午再过来。沈小军拿了一块点心给周洋。周洋没有马上接点心，而是摊开了自己的小手，说道：脏脏。沈小军放下了点心，抱着他进小厨房里洗手，觉得海玲姐把周洋教得很好的。至于说孩子调皮啊，哪个孩子不调皮的？要是孩子整天坐在那里安静的像个木头，家长又得担心他们智商有问题，孩子也觉得他们好难呀，调皮要被说，不调皮又会被怀疑智商有问题。从小厨房里出来，沈小军在拿点心给周洋，周洋就接了点心，还礼貌的道谢：谢谢沈姨。好乖。
沈小军也就是每次看到周洋的时候，才会想着结婚，生个可爱的娃儿。海玲姐总算迈出了第一步了。我跟念生说了说，念生他现在还是在历练阶段，无法安排人进财务部。我也问过我的姑丈了，姑丈说公司的财务部不缺人。沈小军说这些话的时候很不好意思。哦，他未能帮到海玲姐。张念生也一脸的不好意思。他虽是被当成了接班人，由于他年纪还轻，还在磨练中，未能马上接管张氏集团。公司里的重要部门及一些重要的职位，他是真的无法安排人进去啊。要是普通的职员，他倒是能安排。海彤说道：没事，相信我姐能找到工作的。战役也说过，他公司的财务部不缺人。海玲姐以前就是在财务部上班的，她有经验，找工作不难的。沈小军对海玲重回职场也是自信的很，觉得只有海玲挑公司的份，没有公司挑海玲的。张念生动动嘴皮子，想说什么的，想了想后，终究是没有说。念生，你赶紧去上班吧，天天迟到，小心姑丈扣你工资。沈小军开始催着自家表弟离开。张念生颇为怨念的看了表姐一眼，他都还没有和海彤姐说上两句话呢。是呀，念生，你快去上班，别老是迟到早退的。你们公司上下所有人都看着你呢。海彤也说了一句。身为接班人的压力也是很大的，能力不行，难挑大任的，就会被家族放弃。张氏家族年轻一辈可不止张念生一个啊，他下面还有好几个堂弟的，有能力但总是为所欲为的想接班，估计也会有点阻力。被两位姐姐催着回公司，张念生只得先行离开。张念生一走，沈小军就关心地问道：彤彤，你姐是不是又和你姐夫吵架了？海彤摸摸外甥的头，说道：周红林还住在他父母家里，没有回来，还叫我姐把他余下的生活费退回给他，说他现在不在家里吃饭，用不到生活费。沈小军这样的男人还留着做什么？海彤默了默后说道：总要等我姐稳定后才能想以后的事。沈小军不说话了。你参加段太太的宴会怎么样？跟段少爷来电吗？我现在头还有点痛。海彤眨眨眼，失笑地问他：你该不会是故意在宴会上喝醉发酒疯吧？上流社会那个圈子里的人都很讲究素质修养的。沈小军要是在段太太的生日宴会上发酒疯，那他几乎是断了嫁入豪门的路了。发疯倒是没有发疯，就是喝了不少酒后装醉，然后往地上一躺装睡。我姑姑就火急火燎地把我拖走了。我想以后我姑再也不会带我去参加各种宴会的了。沈小军为了让长辈们死了让她嫁入豪门的心也是豁出去了。段太太的生日宴会上，虽说管城数一数二的豪门太太并没有参加，但能出现在宴会上的呢，也都是有钱人的太太。沈小军装醉又往地上一躺，可以说是丢脸丢到姥姥家的了。一个圈子里的人，你传我，我传你，很快就整个圈子都知道。那些自恃身份的太太们，自恃就看不起沈小军了。沈姑姑姑嫂俩都想让沈小军嫁豪门的路便行不通了。沈家是管城市区的土著，发家致富都是靠着当初改革的春风吹过来时，家里的土地被征收、拆迁赔付到的钱，虽说经沈小军的父母经营后，资产比以前要翻了不知道多少倍，但在那些豪门的眼里，沈家就是靠着拆迁发起来的暴发户。沈姑姑能嫁入张家，现在成了张家的当家太太，那是她有本事，也能熬，又早早生有儿子，巩固了地位。并不是所有沈家的女孩子都能像沈姑姑这么幸运的。看张总现在对沈姑姑依旧很好，可以看出沈姑姑御夫有道。海彤，你倒也豁得出去，想耳根清净就不能要脸皮。沈小军从来就没有嫁豪门的心，他对爱情很随缘，缘分来时不用家里催婚，他自己就会嫁人。缘分未来，就算他一天相亲80回也嫁不出去。我想我妈和我姑能消停一段时间的了。海彤笑道：你姑姑估计是恨不得和你划清界限，装着不认识你。沈小军想到自己装醉后往地上一躺时，四周围瞬间安静，他能感受到人人都看着他的。之后姑姑就火急火燎地过来扶起他，
带着她就走。她偷偷地看过姑姑的脸色，精彩缤纷呀。她哈哈地笑起来。周扬看到小姨和沈姨都在笑，他也跟着笑起来，逗得海童两个人笑得更厉害了。一时间店里笑声不断。周扬吃完了点心后，就在店里玩着。妈咪包里有他平时最爱玩的玩具呢，把玩具给他，他坐在那里就能一直玩着。沈小军都和好友说道，杨洋的定力很好，看他玩玩具就知道了。那是在这里还不够熟悉，等他熟悉了，屋顶都能被他拆了。海童经常帮着姐姐照顾孩子，对周扬的调皮劲儿是很清楚的。他拿出工具，又准备赶做他的工艺品，嘴里还说道，难得商小姐喜欢我的这些小玩意儿，我就把招财猫送给了商小姐，想着再补做一个给战印，我们是夫妻住在一起啊，什么时候送给她不行。结果她知道了跟我生气呢，我又是道歉，又是认错，又是哄的，更多送了一样给她，才算把她哄住。我争取今天就把要给她的礼物准备好，免得晚上回到家里又绷着一张棺材脸给我看。沈小军说你那只招财猫既然说好了送给他的，那就是他的东西了，你未经他同意先送给了商小姐，他会生气也很正常，是我的错，我向他道歉了吗？他昨晚回来反正就是不开心的样子，可能是工作上遇到了难题吧。战印他是恼，他一直没有发现他穿着他送给他的衣服上班去。海童的手机响了起来，他从裤兜里掏出手机，看到来电显示是战老太太打过来的，他接听了。奶奶，彤彤忙吗？一般般。奶奶怎么了？奶奶有什么事尽管说哈，我再忙也会帮你解决的。婚前海童经常和老太太见面，谈天说地的。婚后老太太反而不常来找他了，大概是不想当电灯泡，好让他和战印培养感情吧。那是战印要求的，他说过他最大的让步就是顺从奶奶的意思，娶了海童为妻。但婚后的生活呢，不允许奶奶再插手，他要亲自考察海童的人品，看看海童值不值得他付出终生。老太太怕自己再像以前那样老是跟海童见面，大孙子生气对海童更加不好，她只能忍着不来找海童。也没什么事，明天不是周末吗？你们店里周末也是没什么生意的，休假不？奶奶想去你们家里过周末，你跟阿印提一提，同不同意？老太太很想知道小俩口之间有没有进展，进展到哪种程度了。听那个一晨说，大孙子有时候像是会吃醋似的，老太太听得心痒痒的。奶奶，你想过来，随时都可以过来，不用经过我们同意的。那是你亲孙子的家，也等于是你老人家的家。海童和老太太关系好，况且那房子的确是战印的，老太太要过来度假，海童很欢迎。他觉得他和战印的小家太安静了，有时候他不说话不搭理他，然后他都觉得就只有他一个人似的。他想要不要买2条宠物狗2只宠猫回来养养。晚上就跟战印商量商量，总要问过阿印的，万一阿印怪我去当电灯泡，破坏了你们过2人世界呢？老太太很清楚自家孙子绝对不喜欢他老人家出现，怕被他算计了吗？海童说道，奶奶不会的，我今晚跟他说一声便行，你明天是让一晨送你过来，还是我们过去接你？我让一晨送我过去，可能下午才能去吧，周末一晨都是睡到日上三竿才起来，孙子们周末才能好好的休息一下。老太太也不想大清早的就打扰孩子们的休息，总要让他们睡到自然醒的。她打算下午再过来。行，奶奶想吃什么菜，我晚上烧给奶奶吃。老太太下午再来倒是不影响，她中午请张念生吃饭，要是老太太上午过来，便带着老太太一起。海童不觉得有什么，反正是他请客，你做的饭菜都好吃，奶奶都爱吃哎。老太太尝过海童做的饭菜后，私底下说大孙子是个有口福的，一大家子都觉得海童挺不错的，就是他的大儿媳妇颇有点嫌弃海童无父无母，又是农村出身。老太太也跟大儿媳妇说过多次，他们家已经富贵至极，也不需要再联姻来巩固地位，只要孩子们幸福就好。唐君叶在婆婆面前不好说话，知道婆婆很喜欢海童，背后没少在丈夫面前唠叨婆婆。
说婆婆平时嘴里总说最疼爱的是战印，结果却让战印娶了个无父无母，又是农村出身的女子为妻，拖了战印的后腿。以后战印的那些弟弟们要都娶了名门闺秀，海彤这个乡下出身的长嫂怕是不合群，也得不到弟媳们的尊重。好在知道儿子和海彤签了协议，半年后彼此都不爱对方的话就离婚，唐君叶心里才好受点。他生的儿子他还是有几分了解的，海彤这样的是拿不下他儿子的，连商小飞那样的千金小姐都没这个本事呢。战印不过是孝顺奶奶，替奶奶报答海彤对奶奶的救命之恩罢了。唐君叶一直没有把自己对海彤的不喜流露出来，也是给自己留条后路。万一儿子真的爱上了海彤，他只能认了海彤这个儿媳妇，少不得要亲自指点调教一下海彤，让海彤陪战印参加各种宴会的时候不至于丢脸。彤彤先忙，奶奶约了老友，快到时间见面了，不和你聊了，记得问过阿印，免得他怪你。老太太知道孙子霸道惯的，叮嘱海彤一定要跟战印说一声。海彤笑着应下。等老太太挂了电话后，她对好友说道，感觉奶奶很怕战印似的。战先生那样的性格，一般人都会觉得他可怕。海彤想到战印说变脸就变脸的性格，也不说话了。当初也不知道战奶奶是用什么法子说服战印和他闪婚的。管城中心医院，海家老太太昨天做了手术，手术很成功，不过现在还在重症监护病房里住着，得观察2天才能转到普通病房。重症病房的费用不低，再加上做手术花的钱，每天送来当天的费用账单时，海家人都觉得肉疼。现在这笔钱暂时是花的梁老的私房钱。海老头说了，等老伴出院后回家，让儿孙们凭他那笔钱，梁老先垫进去的钱，要求儿孙们必须还给梁老。老人家没点钱财傍身，过得不踏实呀。梁老虽是极品，心里却清楚得很，他们夫妻俩要是一点钱都没有了，儿孙们对他们不会那么好的。老话都说亲生儿子不如荷包钱呢。虽说老夫妻俩的私房钱也就几十万元，平分给儿女们的话，一家也有能到10万左右呢，白得的钱谁不要？护士又送来了昨天的花费账单，海老头拿起账单一看，老脸变黑了，嘴上说道，哎，这才多少天呀，交的钱又快花光了。他对儿女们说道，你们商量一下，每人出多少钱，凑上一笔钱，明天去把钱交了，免得医院催着。爸，你和我妈的钱都掏完了。海家老大问了句。老头子一瞪眼，怎么叫你们掏钱不乐意了？我和你妈有多少钱经得起这样烧？从你妈生病到现在，你们有谁给过多少钱？我和你妈把你们养到这么大，帮你们成家立业的，现在你妈病了，你们交点医药费不是好应该的事。老大忙道，爸，我们没有说不给，也不知道妈这一次一共要花多少钱，这几天花钱真如流水，哪怕他们的生活算得上是小康了。看到老母亲这一住院，每天花钱如流水，这些钱还得他们支付，老大就觉得肉疼。怪到人穷一点没事，千万别有病。谁叫你们没本事拿捏不到那2个贱丫头，要是能拿捏到他们，也用不着你们出这些钱。要怨的话，就怨那2个贱丫头，你们要是不想掏这个钱，甭管你们用什么法子能让海彤掏这笔钱就行。二孙子托朋友打探过了海彤的近况，知道海彤开着一间很大的书店，是在管城中学门口开的，生意很是不错。听说海彤还开着一家网店的，然后网店的销售量也是极好的。二孙子说，海彤的月收入1个月得有好几万元。倒是当年强势的海玲婚后过得不是很如意，现在在家带娃，没有钱了。老头子觉得海玲就是报应，不肯让男方家掏30万的彩礼，人家不花1分钱就把他娶过去了，自是不懂得珍惜，海玲那就是活该。众人都沉默，需要他们花钱时，如同在割他们的肉，让本来打消了逼海彤拿钱的念头的他们，又忍不住绞尽脑汁，想着怎样逼得海彤掏这一笔钱。对了，志文还是不能回公司上班吗？那网上还热闹着。海老头问着老二，他老人家是不上网的，
管网友们在网上把他骂得多难听，他也听不见看不到，对他是没有影响的。除了最开始那2天有人跑到医院骂他们，被医生叫来保安赶走后，他们又报了警，在警方介入后，那些愤怒的网友就克制多了，顶多就是在网上发各种小文章骂他们一大家子，倒是不再跑到医院来骂人。怎么说，海老太太都是一个病人，刚做完手术的。网友们说的海家人这般极品，他们要是把海老太骂得有个好歹，说不定会被海家人告上法院，判他们赔一大笔钱，那就亏大了。海老头看得到的影响，就是他最看重的、最有出息的二孙子，因为微博上那件事被公司停了职。他没想到海童的反击那么大力道，居然能让志文遭到停职。要知道，志文在公司里那可是高管啊，除了总经理、副总经理就轮到他的了。结果总公司一通电话打过来，志文就被停了职。海志文可是年薪过100万的，还没呢。志文请上司吃过饭，打探到是商事集团的老总妹妹要求把志文停职，赶出公司的。好在志文还有点能力，现在只是停了职，还没有把他解雇，还有点回旋的余地。海老头关心地问道：“那什么老总的妹妹干嘛针对着志文？该不会是那死丫头找的靠山吧？”那倒不是，人家可是千金小姐，商家在管城那是第2大豪门，家产都近1000亿，直追第1豪门战家呢。怎么可能是海童的靠山？听说是热搜分走了商小姐热搜的热度，商小姐一怒之下才找志文的麻烦的。哦，现在2条热搜都没有了。等到商小姐气消后，志文应该还是能回到公司上班的。都是那贱丫头，害得我们损失惨重。现在热搜没有了吧？但热度还在，还有不少小作文横行呢。海老头又是把海童骂了一顿，又问道：“不是说找了什么节目组的调解员出面，帮忙调解吗？就算是演戏，也要演着，不能再让这件事影响了小辈们的工作。从海童反击开始，他的儿孙们工作都受到影响，损失的都是钱呀。那天他让一班孙子去找海童谈和解的事，结果没有谈成。我问问志文，海老二掏出手机来打电话给海志文，老太太还住在重症病房里，不需要儿孙们守着，故而只有长辈留在医院，年轻一辈都是该干嘛干嘛去。海志文很快就接听了父亲的电话，志文，调解的事情怎么样了？海志文脸色不好看，他说道：“爸，我正想打电话告诉你们，不用做好准备了。调解不成，本说的好好的，结果今天就不去了，也不说原因，可把我气死了。他平时在公司那是第3把手，自是趾高气扬的，好久没有栽过跟斗了。这一次却栽在堂妹的手里，他心里是恼极了海童的。换一个节目组的不行吗？我朋友说没有一个调解员愿意接咱们这个事儿，给钱人家都不干。我朋友说，可能是海童那死丫头找了什么靠山，那靠山很牛逼，导致那些调解员都不敢接这个事。海志文自认他的人脉很广的了，在他们海家村，他和大哥海志明算得上是有权有势的，一般的事情他们都能解决。这一次却节节败退啊！他和大哥的朋友也帮忙打探了，却打探不到海童背后的靠山是谁。或许是他们多心吧，或许吧，还是商小姐的意思吧。听说商小姐到追战大少爷追得紧，好不容易和战大少爷捆绑在一起上了一次热搜，却被他们的热搜分走了热度，商小姐不就生气了？什么豪门千金吗？800年没见过男人的，为了追一个男人，对他们海家一再的打压，实在可恨。偏他们海家一大家子拧成一条绳，也拿人家商小姐没有办法。也是来了市区，经历了这件事后，海老头才知道什么叫做山外有山，人外有人。他以为他的孙子牛逼厉害，有人比他孙子厉害牛逼10几倍的呢。为什么会这样？之前不是说的好好的吗？爸和你大伯还准备好了稿子呢，想着调解时好好的演吧，让人觉得我们是真的知道错了。海童要是不肯和解，就是他得理不饶人了，现在说取消了。海家老太也着急地问道：“志文说什么了？调解员不肯帮忙了？”海志文在电话里还说了什么？
他爸无奈地挂了电话后，才对大哥说道：“没有调解员出面，我们只能厚着脸皮多去几次了。上次尤志明带着弟弟们去，年轻人可能冲动了点儿，老八还说要砸了海童的店，那不是去和解，是去点火的。哥，跟大家商量一下吧，我们这些当长辈的亲自出面去找海童道歉，看看能不能说服他删了博文，再发新的微博说与我们和解了，这样我们才能从这个漩涡里解救出来。网络的力量大到超出了他们的认知，也脱离了他们的掌控能力。哎，早知道他们当初就不用这一招了，直接去海童的店里要钱，可能还好一点，也只能这样了。海家人在商量着再次找海童谈和解的事，海童并不知道，他也不把这件事放在心上。不管那般极品做什么，他都不会妥协掏那笔钱的。瓜分了他父母用命换来的赔偿款，霸占他父母留下来的屋子田地就算了吧，没有管过他们一天，需要用钱时就想让他掏几十万元出来给老太婆治病，做梦吧。要是一大家子都是穷的揭不开锅的那种，海童可能出于血缘关系及人道主义，他会给一点钱老太婆当营养费，偏偏那一大家子都比他有钱，凭什么让他掏那一大笔的医药费？临到中午时，海童烧好了饭菜，等着姐姐回来一起吃饭。想到自家那个会塞钱堵他嘴的男人，海童心血来潮，想着去接战印过来一起吃饭。他对沈小军说道：“小军，我去接我家那位过来吃饭，你看着店。我姐回来后跟他说杨洋吃过粥了，周洋吃了粥后又喝了点奶粉，便午休了。”沈小军打趣的道：“有好吃的会想到战先生了，你们夫妻俩感情是越来越好了吗？谁叫我现在是他养着呢？生活费是他一个人出的，做了一桌子好菜。哎，总要叫他过来尝尝的。我打车过去，等会坐他的车回来吧。快去吧，店里有我呢。”沈小军很乐意看到好友夫妻俩感情有进展的。海童去了战氏集团，他到了战氏集团才打电话给战印。战印以及苏南还有好几个高管正在跟一位重要客户谈着生意上的事。忽然接到海童打来的电话，他先是蹙了蹙眉，犹豫了一下后，还是接听了海童的电话。战先生，我在你们公司门口了，你还没有下班吗？我来接你去我店里吃饭的，惊不惊？喜不喜？惊是惊到了，喜不存在的，没把他吓一大跳，算他定力好。战先生，得不到回应，海童又叫了一声。战印扯了扯领带，低沉的道：“我已经下班，不过客户还没有离开，我们还在和客户谈着生意上的事情，估计要等一会儿才能出去。要不你先回去，我等会儿再去你店里吃饭。需要多久？我没有开车过来，坐的计程车，没事。我在你们公司门口等一等你，等你忙完了，咱们再一起回去。”战印抬手看了看腕表后，说道：“公司斜对面有一家奶茶点心店，你在那里等我，我一会儿就去那里接你。”海童扭头看了看，还真有一间奶茶点心店，他没有多想，听从了战印的建议。等海童挂了电话后，战印不自觉地松了一口气，他竟然怕他会闯进来，然后识穿他的真实身份。由于海童来接他下班，战印回到贵宾室后，很快就和客户谈妥了生意上的事情。之后呢，便安排苏南和那几位高管陪着客户去管城大酒店吃饭。战总不一起？客户本能地问了句：“我有点急事，不能陪军总吃饭了，改天有空我一定请军总吃饭。”今天这位重要的客户不是别人，正是 A 市第一豪门军家的武少爷军然。风尘集团在管城是有分公司的，以往两家集团倒是没有生意往来。风尘集团在管城建立分公司也很识趣，不与本市的龙头老大抢生意。故而分公司经营的都是战氏集团没有涉及的行业。这一次呢，风尘集团在管城的分公司有一个大项目是可以和战氏集团或者商氏集团合作的。不管是战氏还是商氏，都想和军然合作。那军然跟他们军家的当家人商量过后，他自己也是更偏向与战氏集团合作。故而呢，两家大集团开始有了交集。军然识趣的没有再说下去。苏南请着军然出去，
然后军然的保镖在外面等着。这位军武少出门时总会带着好几名保镖，听说是军家10位少爷当中就属军武少的身手最差，故而他出门时就会带着好几名保镖，几乎是寸步不离他左右。战印亲自送军然一行人到电梯口，等到他们进了电梯后，战印回到总裁办公室，拿了望远镜走到窗前往下看，看到军然一行人的车辆驶出了战氏集团，他才转身，同时掏出手机打电话给自己的保镖，在办公大厦的1楼等着他。数分钟后，战印下到了1楼，大少爷，你们去吃饭，不用跟着我了，把商务车的车钥匙给我。战印边走边说道。一名保镖忙把那辆东风商务车的车钥匙掏出来递给了战印，保镖们跟着走了几步，战印摆了摆手，他们便停下来，不再跟着走。大少爷要用到那辆商务车，必定是要和大少奶奶一起，他们是不宜跟着。海童在奶茶店里等着战印，他觉得白坐在那里不太好，便要了2杯奶茶，让店员帮他打包好。他坐在挨近门口的位置，战印开着车出来，他一眼就认出来了，当即提着他打包的2杯奶茶走出去，俏脸上先有了笑意，朝战印挥着手。战印开车过来，在他面前停下来。海童上前2步，拉开了副驾驶座的车门，上了车，系上安全带后，战印才重新把车开动。你怎么戴着口罩，还是黑色的？海童随口问了句。战印不说话，不过他摘下了口罩，因为他已经离开了公司的大门口，别人认不出他来，哪怕很多人没有见过他的真人，还是小心点好。战印不解释啊，海童也不会追问，他问战印，你要喝奶茶吗？我给你买了1杯的，我先喝，喝完了换我开车，你就可以喝了。谢谢，我不喝。战印是从来不喝奶茶的。那我带回去给小军喝，小军很喜欢喝奶茶，每天午后他都喜欢叫1杯奶茶几样点心的。女孩子可能更喜欢喝奶茶吧，我是很少喝的，也不喜欢。海童边喝着奶茶边说道，我其实也很少喝，奶茶喝多了也不好。小军叫奶茶的时候，他通常都是叫杯果汁的。今天怎么会想到来接我下班？战印温沉地问着，来之前也不打个电话给我，万一我不在公司里，你岂不是白跑一趟？他今天的行程临近中午时恰好是在公司里。往常这个点他一般已经不在公司，你们到了吃饭的时间也要谈生意的吗？战印了一声，很多时候谈成生意都是在饭局上。海童哦了一声，说道，下次我提前给你打电话吧，我就是想着给你一个惊喜。现在看来惊喜倒没有给到，给你的可能是惊吓了。我姐去找工作，中午会去我的店里吃饭，我就多做了点菜，也熬了一锅补汤。你往常对我既照顾也很大方，总要回报你1、2吗？便过来接你下班，一起吃饭了。战印沉默片刻后说道，海童，我们是签了协议，不过你也不用时刻记着期限一到就离婚的，我们可以像普通夫妻那样相处着，你不用凡事都讲究回报我，就算是夫妻也要相互付出的呀。海童说的理所当然的。战印噎了噎，竟然无言以对，因为他说的也在理啊。你要是不喜欢我来接你下班，不喜欢和我一起吃饭，我以后不来便是。海童以为他是不喜欢他来接他下班，还记得刚领证那会儿，他跟他说过他们先隐婚，未经他同意，他不能单方面的公布他们的夫妻关系。战印又沉默不说话了，他不知道该说什么。他来接他下班，说明他对他有点在乎了，也会关注到他了。但他们现在处于隐婚状态，他又不想他来接他，他来一次，他就要撒好几个谎言才能把事情圆过去。他不说话，海童便当他是默认了，喝完了最后一口奶茶。他在心里告诉自己，以后再也不来战氏集团接他下班。